正常发挥频道会员召集令，四种频道会员壮大我们监督的力量，欢迎您召集亲朋好友加入，让正常发挥的声音不会被消失。上头的文字哈，这个是乌克兰文。好，发现的地点呢，在亚速钢铁厂的地下室里头。好，乌克兰文好写《孙子兵法》。好，那因为乌军投降了嘛，所以俄罗斯的国防部呢，好，这个国防部的媒体应该算是，可能有点像是这个军文社之类的吧，哈，叫做红星电视台啦。好，就获准进到在19号进到亚速钢铁厂里头去采访。结果看了、啊、看了，就发现了这一本好乌军留下来的《孙子兵法》。好，那当然就引发了这个很多网友的论战。好。比如说中国大陆的网友很有趣，他们就说哈，来这个乌克兰出现亚速钢铁厂，好，然后这个铁粉就说，你看这就是支持乌克兰的证据啊，你们整天说我们偷偷支持俄罗斯，没有，我们中国是支持乌克兰的啊。下面有人说这个原乌证据啊，也有人说什么啊，原来大鱼就是孙子兵法，甚至有人很这个半开玩笑的说哈啊，原来是因为有孙子兵法，不然怎么可以撑这么久？哎，那另外。台湾的网友，好，另外呢，还有这个欧美的一些朋友看到这个新闻，反应截然不同啦。啊，怎么说？啊，不是因为看了就这里失手哦，就是《孙子兵法》不好啦，看了还是输啦。中国的这个这个兵圣思想没有用，好，然后呢，啊，然后钢铁厂还是被攻陷了，《孙子兵法》没有用啦，好，这个有《孙子兵法》还不是守不住，虚啊，啊，虚《孙子兵法》。好，那这边我觉得很有趣了哈。我们台湾的网友跟一些西方的网友，你们不是整天还在讲说没有守不住，我们是撤离，不是投降啊？怎么看到《孙子兵法》，大家又一面改口说，对对对，就是因为《孙子兵法》害我们投降，害我们守不住。那请问到底你们是投降了，还是没投降？所以很有趣哈，大家参考一下。那就像刚刚这个我们这个大使说的哈，《孙子兵法》哈是全世界早就拜读引用了。好，连麦克阿瑟将军公开说，他办公室上有两本书，一本《草叶集》，另外一本就是《孙子兵法》。那另外，俄罗斯联邦安全会议的副主席哈，他也提到这个《孙子兵法》的一句话，他说哈，故用兵之法，无迟其不来，啊，迟吾有以待也，无迟其不攻。好难念了，算了。好，大概事无有所不可攻。对了，大概他的意思就是他强调俄罗斯是被迫采取这个军事行动的，好，是被迫采取军事行动的。好，他也引用了《孙子兵法》九变篇当中的这段话来告诉全世界，就是刚刚大使说的，我要有一个这个正当的出兵理由。哎，他引用的也是《孙子兵法》。好，另外大马执政党的这个宣传主任也呼吁党员要学习《孙子兵法》。好，这里知己知彼，百战百胜。好，还制作成宣传海报。哦，所以《孙子兵法》在全世界是非常非常有名的。哦，当然大家开玩笑说，是不是逮到大鲨鱼了？就是《孙子兵法》吗？哦，当然这是半开玩笑的说法。那真正的鲨鱼现在可能还躲在亚速钢铁厂。而现在呢，有一个想法，我觉得颇有趣，跟大家分享。什么想法呢？说这些鲨鱼啊，它不见得是一个人，它不见得是一个阴谋，它可能是什么？可能就藏在。这1000多名投降乌克兰官兵的脑袋里面，所以俄罗斯现在要做什么？我要跟你们打一场心理战。怎么说哈？来，现在呢，这个有据说啦，有1730名乌克兰方面的这个军人投降啊，当中可能包含很多不同的身份。好，但是这个顿涅茨克的领导人说了哈。目前投降的这些军人当中，还没有最高级别的指挥官，啊，没有最高级别的指挥官。好，那现在俄罗斯的心理学家话就讲得很白了哈，我们就要从这1730个人当中突破他们的心防，靠上他们的手铐，让他们的心理防线崩溃。我们有的是办法让你开口，你必须交出亚速营发号施令的人，还有大鱼的。相关资讯，好，大鱼相关资讯来，他还提到这场审问不亚于一场真刀真枪的作战啊，这是一场心理跟意志的比拼，而现在的俄罗斯据说是把亚速钢铁厂里头撤出来的人分成了四类，哪四类？首先第一个叫亚速分子哦，这个要好好问一下哈，
看看有没有屠杀顿巴斯的证据哈。第二个，乌克兰军人，是不是可以作为交换人质的武器呢？第三个，外籍佣兵，他是不能当战俘的哦，母国可能也不要，不承认，但是还是可以有军事利用价值。再来一个就是西方的官员啦，在国际上可能可以引发轩然大波，让俄罗斯来做宣传，告诉大家我打乌克兰可能真的是有所本。战俘分成四类，现在个别集中在不同的地方，各有各的利用价值，各有各的审问价值。好，那现在还有个说法是呢，我看在哪里？好，不管哈。现在有个说法啦，哈，是说，也许真正的鲨鱼还在这个亚速钢铁厂里头，所以呢，现在据说哦，在里头的这个乌克兰军人已经开始在这个亚速钢铁厂的地下室啊，安装所谓的鬼雷啦、地雷啦、炸裂物啦，要干嘛？毁尸灭迹啊，让俄罗斯的人进来很困难，或是进来以后会受伤，甚至你不进来，我照样把整个地下室摧毁，把所有证据都给处理掉嘛。好，这个我们先请亮哥。这个难度很高了。嗯，你说从这对一千多个人，我光想要问完我都累耶。不是，因为如果你没有基本的资讯，你怎么问？不可能嘛，怎么可能？你如果对亚速营的人的组成，那哪些人是基本的可能的长官？那表示你的情报是零分嘛？你看美国人怎么掌握阿富汗、塔利班等等，对，人家都有基本资料的，早就知道了，甚至知道你在哪里了，对不对？不然怎么可能一个一个被暗杀？以色列摩萨德也是如此啊。对，所以我觉得这个心理学家讲这个就是屁话，因为俄罗斯的 FSB 一定有资料了。所以他们知道该问什么了啦。他们不会跟他讲吗？这个就是一个心理学家而已嘛，就讲一些屁话嘛。真正审问的也不会是他啊。审问的一定是俄罗斯情报单位嘛。对，肯定。那他们一定有资料的啦，甚至有部分人的照片，对不对？不然你怎么去对？因为这个，因为这一批大概出来一千多个嘛。对。那之前还有一些的。那可能有一些根本就是秀刺青，就已经被辨识为亚速营了嘛。可是你要确定他的级别嘛，那他一定会装啦，他一定会装啊，我只是一个兵啊，对不对？那你就要从他的言行举止啊，比如说看他接大使这个样子，就知道他一定是个官嘛，这一定是将军啊，一定是个少尉退伍，一定是个这个级别很高的。看到我知道，我说我的将军应该也不是。对，他这个怎么装，不像个小兵嘛？或他根本就已经知道你的身份了。不，反正就是情报单位，他一定有资料了、哦、他不可能在黑暗中摸索了、怎么可能呢？这个没看过这样的情报单位了、而且 KGB 也是四大之一啊，对不对、所以继承他的 FSB 不可能做情报做得这么差了、尤其乌克兰有很多乌奸呢、啊，对，你不要忘了。有很多俄罗斯人事实上也是乌军、是，你不要忘了，是，所以他们不可能没有情报的啦、所以我认为他们比较没有情报的应该是北约的军官啦、对，因为有一些级别不是那么高嘛，所以你不一定认得出来。不过那个从语言就立刻可以拆穿的啦，对啦，其实样子也大概，而且你不可能会讲俄文讲那么顺啦，对，从样子 你听老外讲中文一听就知道了。不过老外当然是老外的样子了。我说他如果找华裔的，这样混进来啊、那你听他讲中文嘛？可是有很多华裔，坦白讲，他中文也讲得蛮好的。对，对不对？他搞不好是第一代的，对不对？那所以我北约肯定会有一些，因为我知道乌克兰人事实上是移居海外的非常多了。那比如说美国乌克兰人就蛮多的。那甚至有些人还回来当乌克兰的部长啊、我们以前不是讲过卫生部长吗？ 对不对？对。那所以我的意思是说，北约里面搞不好也有很多是乌克兰裔的。我说乌克兰裔啊，就是生活在法国的乌克兰人。对，他回来这里，没有我回祖国啊，这没什么啊。所以他的俄语跟乌克兰语也讲得蛮好的，这就很难辨识你是不是外国佣兵。对，因为你要做培训哦，我很难想象。
你不会讲当地话。对啊，不太可能。对，比如说那个美国有一些美军顾问来台湾培训嘛，那是因为我们的人会当翻译啊。而且我们这些英文是比较大家普遍用的语言、啊。对对对对对，尤其是海空军啊。对，哦，海空军他们都会多多少少会讲，一定会，对不对？嗯、所以他来当培训是没问题的。那你去乌克兰怎么培训啊？对啊，一定是当地在地啦。乌克兰人普遍都不会讲英文呐、啊，是，对嘛？你一定是在地的出去过再回来。哎，对，或者是这种感觉，或者是根本就是第二代的移民、啊，哎，有可能、啊、这种人也可能啦、啊。对，哦、那没错。那所以他。所以我认为以俄罗斯情报单位我对他们的理解啊应该是都有一些掌握了，早就有了啦、哦、比如说乌克兰裔的啦，俄裔的啦，跑去 CIA 上班的啦，或者跑去北约上班的啦、嗯、我认为他们早就有名单了，嗯，那现在是在对啦，看是不是你啊、哦、之类的啊、哦，所以不要以为是心理学的，不是啦、嗯，心理学没那么了不起的，我就心理系的、啊。他依旧就是一场这个军事政治上的情报收集，很重要了，很重要了。当然你掌握一些资讯，然后来套话，然后说你说谎、嗯，哦，这个他会心慌了。对，那这个就是有点心理作战的味道。对，可是你不可能没有情报了，不可能啊，不可能啊，不可能啊，怎么可能说哎、欸哦，你是北约的？那你是不是你有没有看到北约的军官？你买好了，我当然跟你说没有。不可能啦，不可能这样问啦，一定有一些资料当底的啦。那、啊、还有另外一种，就是我们心理学有讲到，你可能会用药啦、哦。你不要低估这个啦。诚实棒棒糖。哎、欸，对对对，就是让你诚实棒棒糖，让你那个意识会慢慢模糊啦，让、啊、那个界限会。慢慢失控、啊。问你什么，你就是潜意识的讲出你。就像你那个喝醉酒那个状态、啊，酒后吐真言。哎，对对对对对，同一个逻辑啦。可是他当然不是让你喝酒啦，啊，这个有这种药物了，有可能，但他绝对有，就是让你进入一种比较警戒降低的状态，这样。就是这种叫做什么逼问针还是什么东西嘛？有这种东西啦，有这种药了，有绝对有。然后让你受到心理压力，那就有可能会讲出来。嗯。这个美国跟俄罗斯实际上都研究很久了，电影都演很多啊、嗯，那个都是真的，嗯，都是真的哦，甚至有一些是不人道了，我在这里就不讲了。有没有大家记得那个《不可能的任务》里面有一集有没有？嗯、他不就在那个英国的首相？对对对，有没有打了一个针，他就倒下去，然后就说啊，你的手好温暖哦，预设些什么？然后他就讲出了很多实话，那是真的有啦，那是真的。但是哦，就是这些军人，假如真的是情报人员，或是高阶的军人，或是作战实战经验丰富的军人，他们可能也训练过要怎么去对抗。对，就所以这就是一个角力，就是反侦探嘛。对，哦、我要怎么去对抗这种药物 的影响？所以他也要受一些训练，反行球啦。对，反行球也是。对，哦，所以你去看那个《风声》嘛，啊，对，里面那个军人，你看他用各种。用那种针灸啊，弄到他居然还可以撑住，对，对不对？有受过一些训，不过肉体上的痛苦要忍耐比较容易，嗯，那、啊、可是有一些药物你没有办法，对抗不了了，对抗不了，对，就是所以，各位，你听亮哥讲的云淡风轻哦，但我实际上。是这种，因为我很喜欢看这种情况。我这样讲没有云淡风轻的、啊，这里面是血肉模糊的。很可怕，对，血肉模糊了。对，好，这种的这种角力，其实是比战争上的这个战场上的真刀真枪还要来的血腥，甚至还要来的暴力的。嗯嗯，这种心理暴力是很可怕的。我们要告诉大家，我们有优惠，我们中天的网友哦，这些东西都可以在我们快点购网站上头来购买。现在有三种不同的好康组合，购买的时候呢，不要忘记我们有非常多的这个折扣代码可以给大家来输入，可以享有一些优惠好康。